大洛阳这次又出戏了，可我不知道是该高兴还是难过。洛阳一名95后男子9个月乘坐了933次地铁，居全市第一，不仅获赠一辆电动汽车，还获得了出行达人的称号。怎么样，您羡慕吗？实话告诉你，我一点不羡慕他，因为当我真正了解其背后的故事，这样的荣誉我宁可不要。这哥们儿今年28岁，在涧西区一家饭店当厨师，孩子今年刚满1岁，妻子一个人带娃很辛苦，所以他为了分摊妻子的压力，每天要往返地铁多趟，因为中午还要回家做饭。我相信他的生活状态一定是充实和幸福的，但像他的背后又藏着多少跟他一样的打工群体的辛酸泪呢？有多少打工人每天一睁眼都奔赴在打工的路上？地铁站里的行人永远是步履匆匆，人群在晃动的车厢又像极了风中摇曳的烛火。到了深夜，再拖着自己疲惫的身躯回家，似乎每一个坐地铁的打工人都在这座城市不断的燃烧着自己。所以我不知道用正义也许会迟到，但一定不会缺席这句话形容是否准确。但诚如大家所见，洛阳看到了大家的不易，洛阳地铁更是用这种温暖的方式给荣誉送汽车，激励着每一个打工人前行的动力。所以我开头所说的荣誉，不是它没有含金量，而是又有多少人愿意拥有这样的生活状态呢？我们确实是打工人，但我想说，打工人值得被所有人尊重。我已经死了，2号线不是农民的2号线，最有名的就是2号线，现在整的跟拼上了农民工一样。因为如果没有我们，就没有如今国家的繁华。我们的祖国叫做中华人民共和国，中华人民共和指的就是脱离旧社会奴隶，全中国一起组成一个新的社会，大家一起努力。可现如今，却有人对工人阶级有了看法，说工人全是穷人。所以如果你也是这么想，那我想我就不能用同志来称呼你了，因为这些打工人的肌肉是城市的齿轮，他们所付出的每一滴汗水，说小点是为了小家，说大了是更为了祖国的繁华做着点滴贡献。所以屏幕前的朋友们，如果您也是打工人，如果您也在为生活的奔波而焦虑，我把我个人很喜欢的一句人民日报的这句话送给您：无人问津也好，技不如人也罢，你都该试着安静下来做自己的事儿，而不是让内心的烦躁和焦虑毁掉你本就不多的热情和定力。长路漫漫，待秋实果硕，与君共勉。因为明天又是新的征程。最后为洛阳点赞，为洛阳地铁点赞，更为洛阳的打工人点赞。生活不易，我们一起加油。